1。告别换新时代，维修才需要被重视。这辆停在车库快1年的宝马7系趴窝了，车主常年在外出差，买回来的战马基本都是表弟开。最近公司放长假，想着自驾游去西藏，一上车发现减震怎么都升不起来，想起之前刷到我们的视频，怀疑是减震坏了，于是去到主页联系我，描述完情况，确诊是减震坏了，于是联系拖车拖来了维修厂，才有了开头那一幕。接着小哥就开始维修减震。将修复好的减震组装就大功告成了。你们觉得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